前三场战罢呢，中国队目前呢是2-1啊，领先于日本队。这是王小礼。这个短发的，这是前田美顺。他之前呢是和这个莫刚聪子搭档啊，那现在呢这个改了。现在呢是和原岩令佳两个人搭档。这是于洋。陈玉阳、王小礼这对组合呢，就是他们一直是怎么说呢？就是说，在女子双打界啊，就是曾经是这个当之无愧的第一队啊，天下第一。后来主要是受到了这个12年伦敦奥运会这个让球风波的这个影响。这对组合可以说是就是当今在女子羽坛啊，特别是女双这个项目当中的这个佼佼者，最出类拔萃的一对。那他们的力量型，包括他们的整个的这种打法，都是代表了这个女子双打的一个潮流和一个趋势。原岩令佳发球，前田美顺发球，跳起来。日本队轮转，这球想收掉一拍，自己呢出现了失误。
这个原研令佳呢，他之前呢是和藤井瑞希搭档的，前田美顺呢之前是和莫刚聪子搭档的。漂亮啊！这球王小李在后场的杀球，于洋这球一个假动作啊，突然间的一个收掉。漂亮，这球刚好是弹了前田美顺一个过顶。王小李发球。这球于洋在判断上出现了失误啊！这球对方挑后场落到了界内。王小李后场杀，前面是于洋在封网，漂亮漂亮。我们说了，就是中国的这对女双于洋和王小李啊，他们的整个打法快速，而且呢力量性，这个是非常好的。这个是代表着这个怎么说呢，女子羽毛球啊双打的一个，女子双打的一个未来的一个发展趋势。他们这个处理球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有些球的处理呢就比较男性化。
女王杀。中国队这个攻势跟疾风骤雨一般啊，日本队现在就是很难腾出手来，利用球速啊连续的压制这个原研令家。11-4，就是我们可以看到于洋和王小李啊，他们就是基本上就是在速度力量上这种优势是特别明显的啊，基本上几拍过后啊，对手呢就很难顶得住了。这球是杀到了于洋和王小李的结合部啊，两个人稍微有点抢。这球也是打到了前田美顺和原研令佳的结合部啊，两个人有点让这个球。于洋呢是来自辽宁。
7-15，现在是双方第一局的比赛，日本组合前田美顺和原研令佳男落后。发长了啊，这个球，这个球原研令佳呢想发一个后场，偷一个后场，但是这个球呢长了，出了接发球区。王小李发球，王小李呢是来自我国的湖北。王小李呢之前呢也跟马进搭档过很长一段时间。于洋呢之前呢是和杜静。这球发的不好，发的太高了。这样的话呢，21-8啊，中国球员于洋和王小李可以说非常轻松的就拿下了第一局的比赛。
第二局的比赛，于洋发球，这个半场的平头快打啊。进内，这球毛小李的接发球啊，直接推扑对方的底线，落到了进内，一比一。好球！我们看于洋呢，他在前场呢，他的整个的这种连接呀、啊，非常的快，而且呢，敢于拿球。他就是跟进速度很快，另外呢，他往前移动很灵活，下球路线呢，而且呢也富于变化，而且于洋的整个的力量和速度也是相当好的。界外了。吊球，中国队轮转，不错啊！这个球应该说是人员定佳，在前场呢串联和跟进的很快。这个球王小李的接发球退扑压，但是这个球对方的发球质量不错啊，球一过往球头就有点朝下，造成了王小李的这个失误。
滑板一个收掉，五比五。看到对方的两名队员站位都比较靠后，那刚才是一个收掉直线。这球出界了啊！于洋杀了一拍直线以后，想劈掉一个斜线，那这个球呢，落点要求的太高了，球出了边线。前田美顺要求换一个球。现在是第二局的比赛，前田美顺和原研令佳呢，7-5暂时领先。王嘉丽反拍过度一下，顶到对方底线，对方换位，但是呢，前田美顺这个后场的进攻啊，下压呢出现失误。7-7。这于洋发现对方两个人的这个接发球站位站错了。中国队轮转。防得不错，中国队有机会，漂亮漂亮啊！这两拍球应该说中国队在半场的防守做得相当好。双方对拉底线，线内，这
这个球于洋在判断上有一点失误啊。这个多拍对拉底线，这球于洋防起来很不容易啊。日本队轮转，收掉一拍，界外了。这球于洋判断的很准啊，这个多拍的争夺是非常激烈的。这个双方都得擦擦汗。Thank you.
好，再来，一分一分来啊，不累，起来。不错，王小李这个后场的杀球啊，杀对方的这个基本上是持拍手腋下的这个部位。漂亮，王小李杀一个中路追身。漂亮漂亮，这个球前田美顺也是非常的敏锐啊。王小李的这个球路呢，被前田美顺敏锐的捕捉到了。在一号场地呢，现在是韩国队在第四场的比赛里面呢，是他们的第三单啊，这是金孝民，现在呢是在第一局已经获胜了啊，第二局目前呢是9-4领先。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呢，韩国队呢将会战胜印度队啊，进入到亚运会的这个女子团体的决赛里面啊。中国队呢很有可能呢是在决赛里面会碰到这个韩国队东道主。这个球王小李不应该啊，前半场漏球了，前半场漏球了，这个让他的同伴于洋呢有点措手不及。滑板掉，杀一排，把球挑起来，
了。于洋准备发球，那做一个手势告诉同伴这球发到哪儿。这是一个五号区的一个发球啊。那中国队呢，确实是于洋和王小礼呢，他们的速度力量都非常好，所以呢，就是他，日本队呢不得不防着这种速度力量。但是呢，有的时候呢，你看他们这种吊球，又极具突然性啊，就是说真的是让你防不胜防，你不知道他们什么时候用速度力量去压制你，什么时候呢，会突然间的改变节奏，去用这种节奏的变化呢，来欺骗你。你看，这就是一个。现在是赛点了，21-13。这样的话，于洋和王小礼呢拿下了第二局啊，直落两局战胜了日本的组合前田美顺和原研令佳，从而也帮助中国队呢是大比分3-1啊战胜了日本队，进入到了2014年仁川亚运会羽毛球项目女子团体的决赛当中。那么另外一个场地呢，韩国队同印度队的半决赛还没有结束啊，目前的大比分呢是韩国队领先，所以呢中国队呢在决赛的对手很有可能要遭遇到东道主韩国队。好的，观众朋友们，那么今天的这个时段的亚运会的现场直播羽毛球的女子团体的半决赛啊，中国队呢对阵日本队的比赛，我们就为您转播到这里，是由张胜为您解说和评述的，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以后的节目再见。